而冬天会感冒咳嗽，现在有一个新的偏方说，您吃麻油煎蛋可以止咳，真的有效吗？医生说麻油有高营养，蛋有蛋白质，听起来都不错。但是如果您是燥热的体质，再加上当时免疫力比较不好的话，那么病情会更严重。哈啾酷酷扫，感冒咳不停。这时很多长辈会建议来吃个麻油煎蛋，让身子热起来，治咳嗽最有用。麻油热锅，加入蛋汁，放姜爆香，麻油入锅，再把蛋打进去，1颗2颗都好。这碗麻油煎蛋吃越多就越快好。很多网友甚至在网络上分享，吃药都没用，但吃下这偏方就不咳了。它总是属于比较温馨啊，适合一些像体质比较虚弱的。这是完全错误的观念。中医师表示，每个人体质不同，麻油煎蛋对于燥热体质的人来讲很不适合。已经在发炎或是感冒的人来说，不见得适合吃这些燥热的食物。麻油有亚麻油酸，营养价值很高；鸡蛋有丰富蛋白质，同样是好东西。不过这两者合起来，对于由病毒感染引起的感冒，不会有治疗改善的作用。对于感冒这种感染来讲，还是需要一些药物的治疗。也就是说，生病了最好方式还是找医生，饮食均衡才能提升免疫力。不断吃麻油煎蛋这么补的东西，病情反而可能更严重。记者高燕泰高雄报道。